啊，这边太极这边也解开了鞋。二月二日开头，我们举办这么一场比赛，同时也准备他鞋底。中华武术教练看得出来，我们的这个检查袜子啊，主裁相当的谨慎啊。头发里面有长筋袜，耳朵里面有没有长异物？单手对双手，这一场的对决，来感受一下，这是切磋战啊。对拳击，但是拳击戴的是分指手套。没有地面。红方已经太极已经跃跃欲试了。是的。现场的观众掌声。积分怎么样了吗？积分举手示意，积分举手示意。OK。好，这是一场切磋战啊，熊程程独臂拳王对战太极，我们的中国传统武术，这一场的切磋还是非常有看点的。快点，哎，低扫。熊程程还是独臂打对手，双手啊。对的。抽耳光吗？太极这是。太极低头躲开了，低头就要被 KO 了，当心。熊程程。对，熊程程胜券在握，接腿了。哎呀，哎呀，这个直接是拳头是硬碰硬啊。对。熊程程还有一个拳套，太极是没带拳套的。对的。太极吃了几下后手的迎击，击打躯干，再打头躲开。这一场的切磋战啊，太极选手是没有带，哎，KO了，KO了，他站起来，回到角位，回到角落，回到角落啊，老弟是不许再攻击的，来。红方选手熊程程啊，本来是那个裁判读秒的时候，你应该回到中立，对中立角落，这个没有全。没有拳台那样中立角落，就裁判叫你回什么地方你就应该回什么地方，不要凑过去挑衅，不然裁判认为你是在挑战他的权威。好，拉开距离，注意回到安全距离，回到安全距离，水水水。哎喂，哎，谁扔了一瓶水啊？这捣乱秩序的观众给应该给赶出去，谁扔的？导播，一会儿麻烦把那个回放倒一下。这种没有，是那个主裁要拿一瓶水给这个太极的选手。为什么还要喝水？这个不是局间休息？这是一场切磋战，以切磋的这个角度。这个应该是这个泰拳还是拳击？哦，咏春对拳击，咏春对拳击啊，对拳击的。现在的武术来说，我以为是太极，原来是咏春呐。春，擂台上来，还有西装，刚才如果有西装的比试。那么我们这次比赛之后，我们也会跟李老师，我们会共同探讨中国武术的传承与发展。我们会制定适合于我们中国武术的表演的规则。刚才不是说不让踢腿吗？好，其他朋友注意安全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好，换拳。那我们这边要规定时间，两分钟，连续前手，两分钟一回合。哎呀，打背没有太大用，拉开肘击。不许不要击打后脑啊！注意安全，不要击打后脑。听一下时间计时有没有？这刚才是咏春在打拳击的后脑。好了，好，比赛开始，马上第一局就要完了。然后这个咏春的话呢，是直接用硬碰硬啊；熊程程的话呢，还是带着一个拳套。好，但是看上去感觉这个咏春还是处于劣势啊。十秒钟，好，比赛结束。好，比赛结束。我们的安保，其他人离开神台。这样吧，丁浩老师在哪里？啊，您上蓝角。
上篮角。刚才是这样，丁浩老师，刚才是这样啊。刚才为什么就一局叫停？因为刚才我们的警察叔叔说呀，太乱了，太乱了。如果说您这个能合适的话，咱们就在这上边，您行吗？下面不行，人家公安不干。公安刚才是我为什么就是公安来人说不可以，太乱，不乱咱可以。那你叫徐晓东出来认输，我可以走。凭什么啥呀？上面安全。我们有请红脚选手。我输了，我不服，我不服。我们有请红脚选手。好，我们的现场导播，现场导播，请把直播关掉。我们为了安全，同时呢，所有的人员靠后，所有的人员靠后。如果你们想看到精彩的比赛，所有的人员靠后，所有的人员靠后。这样这样，我再问大家一个问题，你们想不想看比赛？想，那听我的指挥好不好？任何人不许下来，你们只能看大屏幕好不好？任何人不许下来，你们只能看大屏幕，你们只能看大屏幕。如果下来，我们马上暂停比赛啊，我们马上终止比赛。如果你们下来，我们马上终止比赛。东哥下去，所有人都上去。如果你们想看比赛，所有人都上去。安保，所有人都上去，所有人都上去。你们想要这场比赛，你们想看，那你们就都踏踏实实的上去。如果你们想看，你们就上去。都上去，所有人都上去，大屏幕很清楚，可以吗？可以 ，OK。所有人都上去，所有人都给我上去，想看比赛就都上去。保安，所有人都不许下来，咱们就看大屏幕啊，咱们就看大屏幕，抓紧时间。来，躲开躲开，这边全躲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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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全上去全上去，上去上去上去，全上去。这儿怎么又那么多人啊？上去上去上去，想不想打呀？想不想看呀？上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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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只留裁判摄影，其他人全上去。我告诉你们啊，耽误时间，一会儿就打不了了。除了我们的这个机位以外，包括我们的这个摄像机，全部都工作人员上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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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边那几个干嘛呢？上去。无关工作人员全部到台上去。无关的工作人员全上去，正规的计分，正规的走，一切全按正规的走啊，说符合国家法律的啊。我们这次是到公安局报备的，我们有报备的红头文件。好，两分钟。比赛准备开始。徐晓东是红方，丁浩老师是蓝方。这是最像我们中国传统式的比武啊！大家看到我们的这个背后的一个武字，还有我们的龙字，我们两边写着弘扬中华武德，这边传承中华武术。我们的规则是站立的规则，到地面绝对不许再打，到地面不允许任何不到地面不允许任何的击打。好。